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鬼王林凯，我的音乐 TMI 是摇滚、帅气、前卫。最近主要在忙发布我的新歌《倦鸟》，还有制作更新的歌。下一首不能说，如果用5个字形容我最近的行程表，就是忙。如果用一种颜色来形容我最近的精神状态的话，我选择白色。如果用一部电影来形容我的最新的单曲的话，我觉得是一部港片，香港电影当中的故事感。我打开了我的3折叠，非常有信心的发出了脑电波，通知全地球的人类，快来听我的新歌吧。好，我想想。我打开了3折叠，非常有信心地发出了脑电波，通知了全宇宙的人类，快来听我的新歌。如果不听的话就不听吧；如果听的话就多听一下；如果好听的话就多听一听；如果不好听的话就少听一听；如果想听的话，就晚上放、早上放、中午放、下午放，半夜放，谢谢大家，可以吗？每一首都挺波折的，比如说《Sweater》这首歌跟 Swico 的合作，可能来回就要飞10多个小时，然后去沟通。这也是我第一次跟美国的歌手合作，大家都很辛苦的在努力的把这个作品呈现得更好给大家看。我觉得做歌是最简单的，对于我来说，就是整首歌制作当中做音乐是最简单的部分。我觉得难的部分是怎么样去匹配适合它的视觉平面，把我的画面很好的传递给观众看，这是很难的部分。因为我做音乐完全是靠我的想象力，所以很多时候我的音乐在我自己的世界里面是五彩斑斓的，但是很多时候可能没有办法很好的把视觉传递的很完整，所以就是我可能很多时候还要去负责我对于视觉上的想法。我写完歌，我可能还会写 MV 的脚本，或者是我对 MV 的整个故事的概念之类的，所以我觉得这个部分是比做音乐要难。当然100%，就是几乎每一首歌都是精疲力尽，就是已经感觉绞尽脑汁的去为了这个歌去做到了自己最大的努力。没有，为什么我说做音乐是最简单的？就是我觉得做音乐对我来说就是非常快，但是我要去完善它的话，要花很长的时间。就可能我的灵感不会断，想写的时候我可以随时就开始写。当然写的这些歌里面也有分我喜欢的和我相对没那么喜欢的，我一定保证可以写得出来。但是好的作品呢，会让我很焦虑，因为我一旦写出好的歌，我就需要去为它将来发行做很长的铺垫和准备，所以对于我来说，写出一首好歌是很有压力的。我现在就不写歌了，我现在做的这些歌全都是我去年、前年做的。我想想，没有大改，但是细节一直在抠。在制作这个歌曲的同一时间，我还在制作《恋爱请柬》、《Sweater》，还有那些歌我在制作的过程当中，然后我同时还要做这个歌，就等于说这个歌的制作周期它其实长达1年，但其实中间我真正去改它、去调整它的时间其实很少，因为我需要发完这个歌，然后马上发这个歌，可能刚写完这个歌，我就得又去搞另外一首歌的内容。不单单是破碎的美丽的 Brain Dance、倦鸟这些所有的东西都是在1年前写完的。其实框架上、编曲上、旋律上都没有大动，都没有改过。我手头有很多的 demo， 但是我现在不想再创作新的东西，是因为我想要让自己真正的可以享受创作。因为我现在已经逐渐的感觉已经变成了一种为发行而服务、为音乐而服务的状态，就是我一直在不断的要去给他配套的东西，给他所有的一切，一直要为他去做很多的事情，但是这影响到了我对于创作的
最开始的那个状态，所以我想说可以等我真正我会把所有的这些东西做好，对吧？但是我会做好之后，我想说我就要停一下，先不那么快去再次做新的音乐，对，再沉淀一下。Brain Dance 算一首 ，Sweater 算一首，Sweater， 因为这些歌对于我来说我已经听了无数遍了，上百遍了，可能它让我比较稍微来说轻松一点吧。只能选一首歌，我会选我自己最喜欢的一首。今年发的话，我会选，我觉得应该是 Brain Dance， 不应该是破碎的。我觉得都喜欢。我觉得只能选一首的话，那可能就得要好好的规划一下，有可能串烧，可能把2首串在一起之类的。不好模仿，真的不太好模仿。OK， 我已经听不见你说话，你说啥？限时1分钟，我现在只能看你的嘴型。限时1分钟，不能唱错词，不能跑调，要接受惩罚。OK， 什么惩罚？来。好难啊！应该可以。等一下，走。OK。等一下。等一下 ，OK， 2、3、4，诺言被切断，字句都像徒劳，谁在苦笑？沦陷的倦鸟，谎言不过分。我的词都唱错了，再来一次，再挑战一次。刚刚那不算，我唱一个简单一点的。什么？什么意思？刚刚那首歌我也很熟，好吗？再来一次啊！好烦。OK， 我会了，来吧。Baby girl， 别叫我达芬奇，让我唱首 melody， 没有太多的问题，要不要和我在一起？这可以吗？1分钟，我认输好不好？这个真的太难了。好，好。诺言被切断，字句都像徒劳。谁在苦笑？沦陷的倦鸟，谎言不过分，别装依然需要寻找依靠，你嫣然一笑。太难了，不行。我选第2个。第2个更难。那我选第1个吧。OK， 这个 OK， 可以开始了吗？揭晓吗？好激动，好紧张。达芬奇 Good Night 偏爱不算 live， 达芬奇肯定是一个 ，Good Night 肯定是一个，然后木的是一个。Nope。我只猜对了1首，真的假的？有点超乎了我的预料哎，为什么？
不知道，我觉得拜托了世界有点超乎我的预料，都是在那个时期的。上榜歌曲数30首，上榜次数126次 ，Top 10次数22次，很多了，很多了，还不错，还不错。浪潮榜，猜一下，专业乐评人 Good Life 算一首，How to Met You 应该算一首。我很希望死线算一首，然后给我点时间算一首。我觉得 Good Life 中了，啊，死线中了，给我点时间，啊 ，How to Met You，OK，那还有3首，拜托了世界，Raining，Good Night， 啊，我可以揭晓吗？激动人心的时刻。啊！怎么又是逆流而上啊？逆流而上这么吃香吗？我的天啊！我觉得还可以吧，但是我没想到逆流而上会在这里面，有点诧异。谢谢大家对我的认可，很有意思。这所有的歌除了这首以外，其他都是我一手包揽，所有的词曲。非常感谢大家的认可，谢谢大家，我会继续努力，还有很多需要越来越好的地方。这个就不卖关子了，好紧张，好紧张，上面写的什么？我不看。哇，这个都是非常有含金量的荣誉啊，大家的认可，开心开心。希望就是对得起这些喜欢我的作品的人。OK， 这个我觉得我略知一二，因为我自己有研究过，我有自己的判断。OK， 性别占比女生64.7，64分。哇哦！我有这么多男性听众啊！真的吗？我上一次是多少？我有这么多男性听众吗？真的假的？天哪！太好了，太好了，太棒了，太棒了，太棒了！很有被哥们儿认同的感觉。我觉得他们应该比较喜欢比较重的吧，比较 rock， 比较酷炫的一些。然后女生可能喜欢比较浪漫的小情歌。女生喜欢 Sweater， 男生喜欢 Brain Dance。Nope。破碎的但美丽的。Nope。不是倦鸟，一定不是倦鸟。不可能是倦鸟吧？不会吧？真的是倦鸟啊！我不明白，我不理解。略知一二，有研究过。反正我是蛮喜欢这首歌的，但是，OK， 男生喜欢听这样的歌啊？因为这首歌本来是写给女生的，但是女生是 Sweater， 我猜对了对吧？对 ，Sweater 比较轻松简单，简单的音乐就是比较好，喜欢简单的。谢谢兄弟们，就是我觉得兄弟的认可对于男生来说是不一样的意义。对，有空我们可以一起交流一下。OK， 年龄占比吗？这个19-22，不会是31-40吧？当然也没问题，说明我的音乐不局限在年龄层，有更多的人喜欢，当然很好。23-30也有可能，因为我也在这个年纪里面，所以可能同龄人大家会听得比较多。哇哦，对吧？还有41岁，41岁以上，天啊，太广泛了吧 ？OK， 18岁以下的喜欢，我不知道，略知一二。OK， 我都说我的猜测吧。18岁的以下的喜欢小松鼠 Had Made You 或者是恋爱情节。不知道，这个19岁至22岁的喜欢偏爱或者是达芬奇，23至30喜欢 Sweater 或者是 Harley Quinn，21至40倦鸟，我不知道，我真的不知道，完全没有头绪。揭晓18岁以下，这首歌我真的忘记了。哦。
哇，这个我真的没想到，我完全没有把这些歌算在里面。啊，同龄人喜欢听《花好月圆夜》吗？好吧。啊，豆比哥，你多大？你喜欢这个？好准啊，真的好准，太多歌了，我都不知道我做了这么多歌，真的。没有人喜欢《死线》吗？真的没有人喜欢《死线》这首歌吗？我很喜欢的。是所有的生死理解，哪怕是伤自卑。我觉得我尊重市场，也尊重大众的审美和选择，但是我做这些歌的初衷不是为了迎合大家的胃口和市场的选择，我只是在做自己爱的音乐。Deadline 这张专辑只出现了2首，这个对我来说我蛮在意的，没有看到那个我想要看到的歌曲，有一点点小失落。没关系，就像是总会有人喜欢一些我自己都想象不到的歌曲，就像当时的那些歌一样，我现在依旧100%的投入，依旧是坚定的在做。可能现在不被大家理解的东西，将来也会被大家理解。看到这个东西，我觉得对我来说最大的就是更有信心去坚持自己的东西，因为它跟我想象中的不一样。不是我觉得大家喜欢的，我做大众的歌就大众就会喜欢，而且这些歌就是完全在我的意料之外的事情，所以更让我坚定了我自己该去做自己坚持的东西，就是更了解市场，但不会影响我对于音乐的判断。你可以等一下把这个板子给我拿走吗？我想拿回去，我要去研究一下。没有，真的没有。问到这个还很有趣，因为在岛上的时候，其实我一直吵着要喝冰可乐，对吧？但是我快下岛的时候，我就跟宇哥说，我最近我老是上火、长痘还是什么的，你怎么皮肤这么好？他说，你看你天天吵着要喝冰可乐，你天天吃那些糖啊什么乱七八糟，你皮肤能好吗？我说哥，你说的好像有道理。然后我说，不然我干脆先停一段时间吧。下岛了之后，我就真的把可乐停了一段时间，所以反而喝的越来越少了。今天啊，有，绝对不会在防空洞上厕所，绝对不会了，绝对不会再发生了。不算，只要我不觉得，就没有人会觉得。上完厕所再去，尽量少吃。我如果是制作人的话，反而我会对于音乐很多的东西更包容，接受很多颜色的加入。就是我很希望大家可以去用自己的方式呈现我制作的作品。但如果是对于我自身，我给自己做歌的话，我就非常苛刻、非常严格，不允许任何的意外发生，必须得按照我的逻辑走。但是可能我去给别人制作的时候，我就会更多的可能接受新的血液进来。给谁做一张专辑呀？哇，做一张专辑好累，我给我自己做一张专辑都累得够呛。想要尝试唱歌的，或者是可能是演员，或者是跨界之类的，我可能想帮这样的人吧，因为我觉得我想做一些大家想象不到，可能觉得可能没有想过他会选择唱歌或者是之类这样的合作，去打造一个完全大家想象不到的。我在建立信念感和角色感，这个对我来说很重要。就是我觉得在那一刻我是要进入到自己的另外一个状态，就是变成了一个中二模式。那个模式里面的我就是一个超级英雄之类的，然后再去表演。对。我想去学习。各方面的，不管是音乐也好啊，创意啊，一些灵感啊，我都想去看到更多的东西，让自己的生活变得更丰富。基本上每天24小时有10多个小时都是一直在音乐，生活已经慢慢变得越来越少了。前段时间想要去看电影啊什么的，我很想去，但是我又觉得我不能去，因为电影一看要1-2个小时，但这1-2个小时我可以做很多事情。我就算放假的话，我也希望我能够
提升自己，去做一些跟音乐相关的事情，但只是不做歌了，就是停止我现在做的这些音乐的流程，我不再为它工作，然后我现在要去探索自己，然后回来的时候，我可能说不定就会对它有新的看法。我觉得还不到休息的时候，就是我觉得现在的我就是正是全力以赴的时候。惊呆，有一件事情我非常惊呆，有一天晚上就是我就睡不着觉嘛，然后我就听歌嘛，听自己的歌，我觉得自己的歌真的做的不好，这还得再改嘛，我都忘记他们会给我发私信，然后我就点开了私信，全部都是就是999加，然后我就随便点开了一个，我发现那个粉丝居然在给我发语音，而且那个语音都是60秒的，一大排60秒的语音，我就傻了，我说他在跟我说什么，然后我就点进去听，我发现他居然在跟我分享他的生活，就像他像在写日记一样，他每天都会给我发你吃了什么，你知道吗？我今天发生了什么事情，但是怎么样，就是跟我分享好多，就是一排，你知道吧？而且不止一个，好多人就是在给我发这样的私信。然后那一刻我就觉得很有力量，他们把他们的心事分享给我，从我身上提取到生活所需的营养养分啊。那一刻我也觉得我的音乐和我所做的一切有价值，成为别人的希望，对于自己来说也是一种希望。王野，太过分了，他浑身颤抖。耳根滚烫，被男人强硬按住，威胁哄骗。你不来支持小鬼王林凯的倦鸟，本王今夜可过不去。什么意思？没听懂。不知道，但是我只知道他在为我打歌。谢谢这位叫做几点睡的粉丝，谢谢，他是钻粉3级，不认识就不用在意我了。钻粉4级，新歌来了，好帅。这句话虽然只有短短的2个字，却透露出一丝寒冷与漫不经心的从容，与本人放荡不羁身影相得益彰。结尾的句号礼貌又不失疏离感，恰如其分地显示了本人高贵而优雅的气质。他的这一条评论有1405个赞，谢谢你感受到了这个歌里面的气质，与你的高贵而优雅这么的匹配。她叫叽里呱啦老干妈。我被外星人绑架了，他们说要研究我的心，我害怕极了，担心我那烂熟于心的知识暴露给他们太多地球人的文明。结果没过多久，他们就把我放了，原因是他们研究来研究去，就在我心里发现了20个字：小鬼王林凯的个人特别版抒情曲《倦鸟》今天上线，太厉害了！但是希望你早日回到地球。我是真的饼子呀！为了你，我变成狼人模样；为了你染上疯狂；为了你穿上厚厚的伪装；为了你换了心肠，我们还能不能再见面？我在佛前苦苦求了几千年，这是啥呀？我怎么唱出来了？佛说今天上午10点来听小鬼王力凯的新歌《倦鸟》。哦，谢谢你为我打歌，我都情不自禁地唱了起来。萌萌的侧妹，我走在路上，我要听倦鸟；躺在床上，我要听倦鸟；我吃饭，我要听倦鸟；我站着听，坐着听，躺着听倦鸟；我起床听，我睡觉也听倦鸟。不错，他这个就有点像我刚开始的那个命题作文一样，凑字数的，属于是。草莓味的女孩宁宁给年轻人8条建议：1、谈恋爱首先要找你爱的；2、千万别输在等这个字上；3、永远保持30%的神秘；4、不要低估任何一个人；5、别把没教养当作有气场；6、爱可以穷，结婚不可以；7、6 Ghost 小鬼王力凯新歌《倦鸟》已上线；8、牢记第7条，前面6条没什么用。这个太好笑了，这个太好笑了吧？但他怎么只有20个点赞啊？不公平！这个太好笑了，这个太好笑了，这个是今天的 MVP， 太好笑了。我恨不得直接把耳机插别人耳朵上，希望别人听完这首歌哭出来。笑死了，笑死了，好好玩。有才华，他们是最有才华的，他们比我都有才华。我不会营业，我也不会去很好的做一个网络时代的年轻人。
用大家想看到的网络方式展现我的生活。但是除了综艺以外的时间里，我都在很努力的提升自己各个方面。这些话从来都不是说说而已，而是我真正的100%拿我的时间再去堆积。这么多身份同时安在我身上，我有时候确实分身乏术，我就会忽略掉很多关于互联网上的一些信息。我接下来可能就还是会继续在专心做自己的事情，可能很多人会看不见我，但是更好的状态再出现在大家面前的时候，一定会让所有人都惊喜。